期股市同学会，我是陈明君，各位同学上课了。台北股市今天真的做大怒神呢，遇到创高以来第一次的震撼教育。早盘间一度创下24126点的新高之后，瞬间急杀跳水，重挫超过了500点。这一来一回啊，台北股市呢下跌就大跌了253点。台积电今天早上最高攻到1055元，那10点过后是翻黑到盘下。那台积电呢现在一个跳动呢就是5块钱，也代表呢影响大盘有40点。所以呢，这样一来一回，台北股市就在台积电的这个上下跳动之下呢，影响的震荡幅度也加剧了。鸿海部分呢，早盘也是创高，但同一时间跟着台积电急杀翻黑。过去的台北股市是大小股跷跷板，但今天有一点点怪怪的，为什么呢？因为连小型股铜板股都在杀，莱德集团今天几乎是团灭。那台股指数在平盘附近震荡，热门股的急杀要不要怕呢？还是说现在多头没有改变？你说跌个200点，以指数来看，跌幅也才1%而已啊，这是给空手者上车的机会吗？尤其台积电ADR 创高震荡，台股的 F4今天带台北股市做大怒神，怎么应付乱流呢？马上欢迎特别来宾，首先欢迎的是分析师肖佑明老师好，明君各位同学好，欢迎分析师郑伟群老师好，明君各位同学大家好，欢迎分析师邓尚维邓老师好，明君同学们大家午安。好，台北股市面对的这个创高以来第一次的大幅度震荡，那今天呢，大型股跌，那小型股也跌，大家都很担心哦。不过呢，盘中下杀之后呢，马上见到了很多个股都拉出了下影线。怎么样来观察？我们要不要习惯现在？因为台北股市台积电上1000元之后，震荡幅度本来就会加大，那怎么样呢？能够稳如泰山，寻找获利机会，稳稳爆呢？观察一下鸿家军好了，鸿海今天是创高拉回，因为要修正5日线乖离有一点过高吗？为什么呢？修正是好事，拉回给你买呀。因为 iPhone 16的谍照曝光了，镜头变成直的排列哦，真的这么神吗？鸿家军今天呢表现不错，最靠谱，本益比也低，怎么买？请问老肖老师喽。妖气冲天的铜板股今天也都大杀，金宝今天涨停呢，一下子打开向下跳水，但莱德集团最惨呐，莱德集团是团灭，包含了莱德跌停、裕德跌停、莱宝也跌停，筹码松动了，真的不要碰了吗？而台股的震撼教育反而是 IP 股挺身而出，高价的 IC 设计本益比很委屈，今天表态能接棒吗？怎么做价差呢？请问伟群老师，台股的 F4创高翻黑，大股不撑，小股更是倒成一片，那指数会不会修正呢？会修正到哪里去？而上海机器人展落幕之后，怎么机器人股也不涨了？好多的妖股都熄火跌停哦，那也让很多的优质股、低位阶股呢受到拖累。我们观察好几天的和大，今天拉回了，还能够买吗？追问邓老师，赶快回来锁定57股市同学会。欢迎回到57股市同学会台北股市今天呢是心惊胆战的一天早盘呢一片这个和热融融包含了台积电创高，鸿海也创高昨天公布营收的广达股价也攻到20年来的新高，可是没有想到高兴不到半个小时指数就突然的急杀翻黑，而且这一跌来回震荡超过了500点。那中场台北股市呢是收小红，只有上涨21点，收在23900点，成交量稍微放大，今天快6000亿有5906亿元。那好加在台积电今天呢是冲高之后的拉回，不过呢尾盘还是上涨的。今天呢正贡献点数40点，其实就是大概涨5块钱左右嘛，小涨平盘以上。联发科、广达今天都是呢占大盘权值比较重要的几档标的，不过包含了微影公布的营收非常不错，上半年大赚，下半年也不赖。为什么这 AI 概念股不涨了呢？短线上面还是要看瓶盖股来撑腰吗？好，台北股市盘中再创
24126的史上新高，日 K 拉出连五红，在高档出现了一根十字的红 K。今天大家都想帮震荡来找原因啊，包含说，指数要修正乖离，或者是融资余额有一点点来到了新高，可能会来修理融资，外资空单增加到了3万口以上。好，老师，我想问哦，这个短线上面因为台积电上了1000块钱，震荡幅度真的会变大，我们要开始习惯吗？整体上我们预计呢，不只是今天啊，其实各位你从昨天到今天，台股其实走势今天跟昨天没有很大的差异。你会告诉我，昨天这个长红棒？对啊。我们先看走势。好，今天这个回档记住台积电是有跟着往下走。对。那昨天没有，昨天台积电是一路走高。那么其他个股盘中一度大跌。对，昨天是涨大的跌小的。所以整体上我们的看法呢，这个是 ETF 在做换股啦。那为什么 ETF 要非常频繁的换股？我们认为呢，因为绩效没有跟上大盘，所以呢，这里在做大幅度的动作，所以稍待我们会把法人不管是外资或国内投信近期的一些评估跟各位做简报。那各位你可以做一些资料，我觉得蛮重要的。你可以把价格抓出来，那你自然而然面对，纵使未来这几天它做一个压回，你都不会受到干扰。所以老师认为这个震荡的过程加大，可能是 ETF 在做换股那短线上面呢，可能难以避免。不过呢，大家要抓好一个你的方向跟策略未来就比较还是不会有被洗掉，甚至还有获利的空间。那我们从美国股市来看，因为昨天呢，包含了台积电的 ADR 在盘中创下了新高，那美股当中呢，包含了纳斯达克跟标普也都续创下新高，看起来呢，市场上呢，并没有任何空方的言论或空方的气氛出现。对，那整体上的投资者商业日报提到，第一个辉达的 AI 晶片到目前为止需求持续非常的一个畅旺，针对辉达没有一些就是说有立即性，你要非常小心的这个部分倒没有。彭博就提到。在今明2天，今天在参议院，明天在众议院。那么鲍威尔的谈话，那市场预计呢，在他谈话前，整个亚洲股市其实是平稳的。虽然台股今天有波动，可是最终还是平稳的。华尔街日报提到，纳斯达克跟标普续创新高，所以我们稍待来看一下美股3大指数其实表现还是维持正向的。好，那我们看一下美股的3大指数表现正向那几档的大股票是这个非常重要的。苹果重返市值王，库克可以松口气了吗？在这个开发者大会秀 AI 之后，大涨超过了17%，那市值呢冲到3.4兆美元。iPhone 16出货9000万只起跳，大家都很期待华尔街最新目标价把这个苹果看到275美元。我们根据华尔街的35家机构来做观察，有24家是喊买苹果，只有1家喊卖。那苹果强呢，就带动相关的瓶盖股你不要看今天大盘呢，大小股都跌，其实瓶盖股还相对的稳。第一档是鸿海，鸿海第2季营收季报表现不差 ，AI 跟 Apple 都有第3季有机会双增。法人目标价呢，最高是看300元，最低也有255块钱。另外广达部分的下半年更是大爆发，法人目标价呢，本土投顾看到390元。那这个瓶盖股当中观察到的是我们老师追踪很久的臻鼎 KY， 6月营收跟第2季都创下同期的次高。今天股价尽管这个大盘震跟它完全没有影响，盘中还创下了波段的新高。上半年营收是年增17.8%，那第3季是旺季可期。好，所以我想看一下包含了这一波这个比较稳健的股票，从今天的盘势上面来看的话，好像是大型股或者是说你要耐心久抱的个股比较耐震那现阶段呢，当然就是大股想拼嘛，就是必须要双刀流。什么叫双刀流？就是说，当市场提到 AI， 我嘛是主流；市场提到瓶盖，我也是主流。那在哪里？肯定就在鸿海。所以呢，除了鸿海相关这些族群之外，我们认为都是受益的哈。首先呢，我们先看美股3大指数，第一个纳斯达克标普，这是今7月份以来到目前为止的走势。好，这2个持续在创新高。那么道琼倒是没有，它是比较持稳的。好，回过头来看。我认为明天这张图就很重要了。为什么？因为明天是周3，不排除明天的波动会更大。好，你说为什么呢？我举例我们从强弱关键来做观察。举例，以今天为例，原本早盘最大交易量9点11分，对，23985代表怎么样？今天就是一路跌的，一直跌。好，它就应该是一直跌。
必须是收一根大长黑 K 棒。你讲你欧北共今天收大概一个十字星嘛？那为什么没有收大长黑？因为它出现一个 B。过去不至于出现 B， 就 A 之后，这个 A 的交易量就一直到收盘了，就最大量哈。那这里出现代表就是说，我是在换股，我不是在出股票。如果是在出股票，它就一路往下走，不会做反扑。好，各位请看 ，B 的交易量是大于 A 的。好 ，B 在9点54分 ，A 在9点11分，因为 B 大于 A， 如果 B 小于 A， 当然就不会有 B 了嘛，所以这个盘会一直往下走。好，因为 B 大于 A， 所以跟你讲，我没挑起啦，我还是会往上走，但是这个 A 会被就不见了。好，代表说它还是一个多方，这个格局是没有改变。这为什么它可以再重返？一度再站回到平盘之上，我觉得这个只是大盘呐。那关键的因素，那你点知问题出在哪里？问题出在这张图。因为这张图很重要吗？这个绝对重要。来，各位您加入 Line， 为什么呢？哈，这张图表示今年我们用固定比对，我们就不做特定比对了，就说从今年元月2号以来，一直到昨天截止，我们就把台积电把加权指数跟大家比较受益人数最多的这些 ETF， 我们来观察之间的一些变化。好，来各位请看哦，我们分别把00929、00878、0056、00930、00919、0050好观察这些商品今年以来到目前为止，如果919、930、0056就是元大高股息嘛，00878是国泰永续高股息把这些全部放在一起。今年到目前为止，平均投资报酬率大约在15个百分点。今年以来赚15%，差不多15%，安尼娘娘。好，加权指数大概35%，也就是说，好，你今天跟不上台积电，那也就 OK 嘛，对不对？好，比方说像0050表现不差哦，因为它有台积电啊，虽然对没有追上台积电，可是最起码人家还是跑赢大盘的。对，所以0050在我们的看法叫可圈可点，就是说。你还是跑赢大盘，好，代表0050没有很频繁的在做交易啦。那底下这些我们的看法，为什么呀？就是挖来挖去，你知道吗？每一次呢，只要一公布它的持股，那些持股就准备跌。然后再回顾今年以来，只要它一公布什么10大成分股，哎呀，股票准备被落。所以我们的看法就在它很频繁的交易。这个故事你敢人讲，如果在证券市场它是个多头。你应该降低你的交易频率，除非它就是一个波动的一个整理过程。好，我们认为呢，因为这些在换股，所以你会发现到为什么台股今天会有这个急跌，然后又往上反转，因为它不是要走，它只是在换股票买卖。好，所以面对这个格局，我们到底该怎么办？你就要精算。就必须把所有商品价格，你把它算得很清楚，你自然而然你就不会害怕。我举个例子这个是7月8号，稍待还有一个7月9号的，就是说我们把目前最新的，不管是国内的法人、投信机构，或者是外资，针对这些全职类股它的平等我们举例比方说有投信的名称，有标的股，然后有它的投资平等，有买进的，有超越大盘的，有加码的都不等那有给了一个目标再来你就看什么？看 EPS， 看今年跟明年。那理论上明年一定要大于今年，就是说如果明年的估值比今年来的低，或者是明年的估值的成长幅度没有达到10个百分点以上的。那这些呢，都是属于不是你现在急于要做切入的。明年要成长1成，你最起码要超过10%以上。OK 那最后是这些法人针对这些标的股的一些看法各位您加入 Line@ 之后，我举例比方说这里有个鸿海哇2317鸿海，一共250倍永丰金的看法250倍那金鼎举例一样是鸿海集团，我们稍待做比对金鼎。一共500块，可是我算是470左右，你知道吗？就差异在哪里？我们等一下继续做观察那各位您加入 Line 之后，包括7月9号是今天最新的也有喽。256 OK 对，三商店最近不是还蛮强劲的嘛但是目前市场今天给的平等是给中立，倒是给的中立。股价呢今明2年大概1块半左右啦。对，那整体上我们认为呢接下来你就要是细精算了。你说怎么做精算？分成2个层面，一种就是
你单纯做技术分析的，好，你单纯做技术分析，我举例哈，我们这2年多以来帮大家做各大类股的得分表，这个部分是以操作为主，这不是证券投资哈，操作为主就是说，我观察这些商品，那目前呢，它整个结构是属于多头还是空方？那多方，那你就站在正向做切入；那空方，你当然该减码、该小心、该退出，你就要出场哈。所以整体上。举例，我们看最强就2档，一档是鸿海，一档是臻鼎。OK 哈，鸿海跟臻鼎都是连续3个交易日都拿到满积分，鸿准的部分则是2天。好，这个叫技术分析。那稍待呢，我们从另外一个层面来看就是说从获利能力来做估算。我举个例子获利能力在估算的同时，各位您刚刚看的7月8号、7月9号，包括3个礼拜7月5号、7月4号的那个都是单一投资机构所出具的评等，对不对？每家投资机构针对台积电、针对鸿海、针对大立光，它的评等都不同，预估的目标价也不一样。那我们到底要用哪一个？当然用我的，为什么用你的？因为我们最公平啊！哪里最公平啊？举例比方说鸿海，我们不是看一家，因为你是看一家，有可能太乐观或过度保守，对不对？我觉得应该不偏不倚啊，不偏不倚就是说，好，举例以鸿海为例。目前呢，全世界总共我们统计了20家20间，针对鸿海的估值给你宰一口气，但是因为今麦已经过期，进入7月了，所以没有人再看24年了，绝都是看25年。25年的话14块3毛1，股价盈余较本益比，所以如果以昨天的价格来算，它的本益比分别是15倍。14倍、16倍、跟12倍。好，当你知道之后，接下来你就要去算哦。好，多算胜，少算不胜。你算了，你自然而然，我认为你的投报率就会超越 ETF， 这有机会呢。你说真的吗？好，举例我们来看鸿海，鸿海怎么看？我怎么看272啊？好，那为什么是272？好，举例股价盈余较本益比。好，我们刚刚讲把所有我们得出综合评比，综合评比呢？鸿海每股盈余会落在14块3 ，2025年，大盘现在绝对是在24倍本益比以上。我讲加权指数。好，那么鸿海呢，我们也不要说20倍，我们把它低于20倍。我们假设我们抓一个比较平稳的均值，我们抓19倍本益比，股价盈余较本益比。好，你有了盈余了。我们抓一个合理的19倍本益比，那鸿海目标怎么看？你就往272块做观察嘛。除非怎么样，你可以搭配技术分析，除非也就是说这里是个集结，除非股价它跌落集结区，否则呢你就乐观持续向上做观察。其实这样，它股价难免都会有修正嘛。你每次又买又卖你可能卖这里了，可是你下一次的买进是买到这里了。那你这一段不是侵蚀掉你的获利吗？好，回过头来我们就看臻鼎的部分股价盈余本益比一样。我们如果假设给它19倍本益比预计每股盈余呢11块4毛钱。好，股价盈余本益比216除以11.4，本益比才高不会好280你就直接等那我靠你这样。所以你是不是找这种未来有潜力持续往上做攻坚的？好，我们就来看臻鼎。好，臻鼎您刚刚看到的券商所出具的平等目标给到500嘛？那如果我们只500就是几倍本益比？21倍啦。对。你算就是一定是21倍嘛，因为我们只给19倍嘛，19倍是不是大概落在459？跟鸿海比就好。对，好，你就跟鸿海比好。樺汉的部分，19倍的话，上看442。好哦，老肖老师看起来还是在针对大盘呢震荡过程当中，帮大家找到本益比低，而且呢股性比较这个持稳，那股本相对大的鸿家军来做观察，我们就一档一档做比较。我们从鸿海来做这个基准的话，19倍的本益比外资怎么看？那包含了低位阶的臻鼎 KY、臻鼎跟樺汉也都有相关的 AI 跟苹果，甚至台积电的题材。这个股价未来的目标给大家了。那目前的股价位阶呢，也在站稳的所有的集结区之上，看起来多头形态是没有改变的。那同学们，如果对我们刚才所讲的节目内容有任何问题的话，你都可以透过画面上面的联络方式，扫 QR code 或者输入 LINE 的 ID， 可以找到老肖老师的 LINE。那相关内容都会放在 LINE 里面有问题都可以提出，老师有时间会跟大家做互动，还有分享喽。广告聊一下，今天呢台北股市这个妖股、铜板股跌得密密麻麻，尤其是最强的莱德集团，今天全数都打到了跌停板，高档创高，那个今天
爆量，筹码松动，千万不要碰吗？但是轮到谁出来接棒呢？反而是铜板一点都不铜板的高价股，这个 IP 股啊，多档的高价 IC 设计啊，突然这个底部转强冲出去了，怎么样来做价差操作呢？为什么会有这样子换股的大改变？我们请问伟群老师，休息一下，锁定57股市同学会。回到57股市同学会今天呢，这个台股的全指 F4创高的震荡，那小型股啊更是高档的高处不胜寒好多的铜板妖股今天都是打到跌停板，最标的是莱德侠绿能题材连续亮出了8个灯之后，今天是大怒神，因为是先涨停再跌停20%，网友说这名字取得好，来得快去得也快，那集团裕德、来宝也都打到了绿灯，那不只是莱德集团全部被团灭了。会有这档妖股公布5月份自结，负的0.35元呢，波段涨了3.6倍，今天跌。昆银部分搭上机器人题材呢，这个5月份赚0.07元，波段涨了264%，也是2.6倍。元刚6月份是负的0.09元这个波段涨幅也涨了47%。那今天呢，包含隐汉、罗森都跌停，这个6个交易日大涨40%，所以呢，跟一拳一起被关紧闭，从7月9号关到7月22号。但我觉得今天很有趣，铜板股跌了，换谁表态撑盘？居然是跟铜板完全相对的高价股，包含了第一档冲出涨停板的是6643的 M31矽智财的。那另外一档的营运状况，我们来看一下智原5月自结是0.5元，年减24%。但6月营收写下今年最强，月增5%，年减7%。第二季营收是季增2.7%，符合公司预期。那前6月年减15%，衰退幅度有慢慢的收敛。那智原的大客户合作很紧密的安谋安谋收184.7美元的，涨近2%，续创下新高。那智原大家都在等什么时候硬起来呢？我们昨天还讲到这创意跟智原，我们就聊到这个法国要来对辉达进行反垄断的调查，所以呢各家大厂可能要想办法自己的应用 ASIC 发表自己的 AI 晶片，对台湾的这个相关的 ASIC 晶片厂商是有利的。老师也讲 IP 股真的可以趁这个机会位阶低来做这个价差的操作。那我们先看一下为什么 IP 股有肉呢？因为包含了台积电下半年的好多的晶片GPU、CPU 全部都满单满到爆。那老师，我们想问一下先看这样的新闻，这样的新闻呢，的确是个大利多了，对于台积电而言。但台积电已经公告到了1000块钱之后设备股你说今天算弱呢，也还好，跌幅都不算重。那为什么会轮动到 IP 股呢？好的，我想基本上那你要在台积电下单，你一定是要找这跟台积电比较好的有关系的 IP 厂商嘛，因为你要先做上游的 IC 那你像创意啦、世芯为什么世芯能过去涨到4000多，创意能够涨到2000，因为你找这世芯、创意帮你做一些有 IP 的厂商，那你制程方面你当然可以排进去嘛，甚至来说你又可以省很多的一个资金，因为你不可能再找几百人的团队、几千人团队来做相关的一些 IC 上面的一些制程所以为什么我常讲，真的股票真的乱追都是很危险的。因为上礼拜五我就看到盘中那个什么，连那个做布袋戏的，他只要说对有 AI 对不对？AI 配音就会涨停，然后一堆奇奇怪怪的设备厂，每个都疯掉了其实各位同学真的要注意说，我们做股票为什么你说联发科的薪水最高？对不对？联发科员工薪水最高，对不对？上市公司最高的。对，因为这上面的越来越难做嘛，它一定要更好的人才，然后它的毛利率它的竞争力一定是最强的，那甚至都比台积电高对，甚至我同学在宏硕的，也是非主管级对，我就一个同学在宏硕当经理，一个同学在中砂当副总。对，那时候我都没有他们高吗？没有，当然你级别高还是高啦，高层对。但是你没有 IC 设计高。对，IC 设计因为这么进入门槛。那个瑞昱分红就是几千万。对，那个联发科听说能千万1000万那个这什么那个谁，华为海思工程师年薪就1000万对不对？那时候我说达发为什么6526达发6526你看对不对？那时候400块的时候，我建议时间拉长一点，对不对？破发的时候没人敢讲，只有我说威盛第2，你看涨到800，因为有一个朋友他的哥哥就从华为海思跳槽到达发，
对不对？涨到800块啊，哦，所以真的我们还是买有名有姓的，不要去乱追股票。我常讲，台积电好，我想这些东西我在这几年的300多块、400多块、500多块，都鼓励各位同学。啊，你说真的涨到1000块，真的很多利多都出来，你说来到这边有肉吗？你看今天大盘大震荡，很可怕呢。对不对？哦，这些股票都大震荡，但是也代表说一个这个怎么讲？新的主流要出来。今天正好这些 IP 也低档接起来。所以你说真的，你看这个大盘我们看大盘。真的，其实你看大盘每次都有震荡啦。这一波其实从12000点开始涨，对不对？每一次都有震荡，有大量震荡。19000。对对，每次都有震荡。那它就是酝酿一个新的题材，但是我们要知道，什么股票已经涨得太夸张了，对不对？已经真的是太妖、太奇怪了，连机器人哇，你有机器人就真的做得出来吗？对不对？人形机器人那么简单吗？对不对？那个是未来的事情，而且真的没有那么简单了，真的能够。就像说做设备的最强的一定是艾斯摩尔嘛，对不对？再来就是日本嘛，东京科创，再来美国的美商印材嘛。你说像宏硕一台机台5-6千万，我问过我同学了。你说其他的什么君豪，有些几百万的机台而已，有些根本就是很后段的，那你还要去乱追，真的就只能当韭菜了。我常讲真的，我们不要当韭菜了，因为最近很多同学真的。尤其今天很多人来问，我常讲，真的，你追高的、很快的、爆大量的、技术面很强的，一杀下来怎么办？你不停损怎么办？对不对？你说像对不对？前阵子的什么2615譬如说万海，对不对？前阵子那么多利多，今天鸿海什么又有可能以色列又怎么样？可能又要打了。你做股票如果是建议在这种。建立在这种很奇怪的，我不知道什么时候是利多利空，因为你没有办法掌握啦。对，你没有主力大户拉起来，人家高档出掉之后，人家不玩不敢玩了啦。你看很多股票也是一样，你看好莱德好了，莱德对不对？2349吧，对不对？好久没看这样子吧，这个都是隔日冲拉起来，他们很快啦，拉的时候量都很少，你也跟不上。你看涨停，你也不敢追。对啊，等到你敢追爆量，人家再出货。他们钱是最。他今天是因为是被处置嘛，对不对？对的因为它有云豹能源的股票的题材啦。说真的，你说像好5483的中美金，对不对？你要母以子贵，中美金有环球金，又有8086宏捷科，又有8255的鹏程，对不对？它的转投资更多它转投资赚更多对不对？它也没有像莱德这样飙，好不好？还比较安全，对不对？甚至那时候2316的南子电，我跟各位同学报告的时候30几块。对不对？时间拉长一点。那时候我跟各位同学报告的时候30几块，你看这一波也涨到62。他如果把护士店全部卖掉 ，EPS 有人算是100块了，那你股价是不是要涨到500块？不可能嘛！所以不能真的有时候你真的散户疯的时候，我们同学要冷静。什么股票不能追的？对，什么股票在低档？你看我这一波说创意是最好的。对不对？但是涨到1600，所以也要做价差的，对不对？资源跌到300块没人讲，很多同学说，老师只有你敢讲你看这一波也涨上去，今天逢低买还可以赚世芯你看最近没有人讲，对啊，应该全中华民国只有我在讲了。世芯我们插播最新消息，公布6月营收了，是50亿元，突破50亿元，但月增近20%，年增超过了1倍，对，并不差对啊，而且是很好对啊，它本益比30倍。会比你那些奇怪的对，所以它的本益比也修正的差不多了啦，真的很便宜啦。可是 IP 股因为今天好多档都涨所以短线上面，老师你认为抢这个反弹是可以的吗？当然啦，那当然就是要看个股啦所以为什么我说今天特别？你看世芯嘛，对不对？昨天还说贝佐斯认购的价格，对，全中华民国讲只有我们同学会，只有我在讲了今天你看一张。昨天买了一张就赚10几万了，3661。我们看江波图，今天早上买也可以。看江波图，对，今天早上我还在来的跟我们同学报告。早上买来得及啊。对啊，你也可以买得及啊，对，一张就涨8%，只丢20万呐，你不用去买什么奇怪股票，买了一堆不会涨，一天涨一天跌，你只要对不对？买个零股也好，一天就20万，而且又很低档。你看周线，好，对不对？周线破低之后，你看。也没有破低的耶，对啊，对不对？那 KD 对，因为这个是这样子的，对，很简单的 KD
都交叉了嘛，这都是很好的一个天上掉下来的礼物。但是上去因为很多人套了啊，对，这边要做一些价差，对啊，不要去预设立场3000左右，对，都不要去预设任何立场，我们就是能够做价差我们就尽量做啊。所以这样创意哦，你来加 Lite 啊，对不对？也是一样嘛，昨天破低嘛，对不对？我常教各位同学，股价破低，对不对？哎。MACD 没破低耶，这是用5分线来看。对啊，你看今天来到1635吧，应该是1635。对，你看一张就10万块，对不对？10张就100万，这种都是很正统的，而且都是很好，因为台积电好嘛，他们一定受惠嘛。你看最近那个 Hynix 就涨很多，Hynix 就比三星涨很多。对啊，三星的 HBM 还在认证，但是 Hynix 其实已经拿到辉达，所以你说买这种。啊，你又会做价差，真的很好赚啊！真的很好赚。比较亲民一点的对，智原就今天打下来，你看我也特别用周线给各位看，其实它5周均线都没有破耶，对不对？那 KD 也上去，对不对？又有 ARM 的加持，对啊，ARM 又蛮强的。然后 Intel 又跟联电合作，它绝对就是2个，对不对？强联手，而且它算亲民，所以接下来这些价差操作。都欢迎你加 Lite， 因为这边真的你那些乱七八糟的股票，真的该卖真的该换了，因为真的涨太凶真的很多不要去追高了，因为太高，你看有时候一趴下来一天就20%，对啊，你要赚多久？就这样子，对，最近创高的股票就小心一点，不要去追强，就买低档的那如果说有兴趣的世芯第2这档也是 IP 股吗？也是 IC 设计啦，最近也是跌得蛮深的啦但是这个 AIPC 啦因为你看到今天陈俊盛说 AIPC 不错对啊，而且宏基的集团新闻好多都是正向的，什么安基资讯啊。陈俊盛的话要听你看那时候他讲话很准。俄乌战争他说不好，真的就跌，我们也不相信，后来真的跌。但是他现在说 AIPC 很好这档跟 AIPC 有关。最近也跌很惨，但是又是机会那这边。有兴趣的一定要加个 Like 跟我们打个招呼，那就像小先进光一样嘛。你看先进光3362，我想100块跟各位同学介绍，现在真的买不下去了，275，对不对？你说6789彩玉先进光的大哥有没有也是一样啊？200块涨到387，对不对？你怎么卖怎么赢甚至2476的巨响，对不对？我说这阵子很多人在讲，我们就不要讲，他让他整理一下，那时候60几块跟各位报告那。现在真的光学股，我觉得这档股票，因为它有 CB，要偿债，那股价又低，那公司一定不想花钱嘛，一定要拉起来。你看，今天它还翻红那这档比较低档，然后再来，OK， 所以这边就是真的，我们买低，那一档一档做才能赚钱。好那提醒大家包含了 IP 概念股今天有群起发动的味道那怎么样来做短线上面这个跌升反弹的价差呢？或者是针对盘面上面热门股有一些这个低档的钻石如何来捡？大家都可以跟伟群老师来询问，怎么样跟伟群老师联络呢？或索取资料，你都可以透过画面上面的这个 QR code 或者是输入 LINE 的 ID， 可以找到伟群老师的资讯。那相关的内容都会放在 LINE 里面，同学们有空都可以提出疑问，老师有时间会跟大家做互动还有分享咯。赶快回来聊一下台北股市今天 F4 创高之后一度的翻黑，大股不撑，小股更是倒成一片，这指数会修正吗？怎么样来做观察呢？请问邓老师。赶快回来锁定57股市同学会。欢迎回到57股市同学会刚才在广告当中跟老师聊，老师说今天的盘真的很刺激的确对股民来说也是一个震撼教育。今天指数高低点就高达了500点，那台积电从创高到翻黑也让指数这个震荡的幅度加大。那昨天台积电的 ADR 是一度的创高，市值是有突破1兆美元，客户同意涨价，让股价最近金涨。华尔街说科技七雄改为惊奇8王，因为七雄都是直接或者间接的台积电客
客户。大摩今年是8度上修它的目标价，最新喊到1180。那真理资本呢喊1400是外资圈最高的。ADR 昨天创高之后留了一个小黑 K， 有没有关系呢？那为什么最近AI 概念股其实这个气势比较没有那样的一致，主要是辉达股价没有再创高了。是辉达到底有没有太贵呢？瑞银说他并不同意，他认为供应链显示 GB200是供不应求的，120美元调升到150美元，潜在涨幅还有17%。那 AI 真的旺供不应求呢，也让相关伺服器大厂的营收获利暴增。广达6月营收公布了年月双增，那广达说下半年会优于上半年。凯基投顾最新出具报告了，从320块钱拉高到390元。第二季认为这个营收部分优于预期，有 AI 还有电动车的题材。好，老师今天的这个指数真的上下洗刷500点，非常非常的刺激啊。它台积电还不错啊，创高之后呢幅度拉回，可是还是守稳1000块钱，怎么样来做观察呢？好的，我想今天的F4这4档股票其实是很刺激的。当然，大盘今天可以从涨248点到一度跌270点，高低点我算了518点了。那我们来看一下大盘的这个江波图好，我们先看它的江波图，好，这是大盘。然后我们来看，先看台积电，好，也是江波图，对，它走法跟它很像，一样看江波，对，你看它这个走法跟大盘几乎一模一样。再看红海，2317红海。也差不多，两个都是从见高点打下来。那这个时候就是大盘早盘冲到涨248点的时候，然后一度杀到变跌270点，等于说高低点就518点。那各位去想，今天台积电的range有30块高低点，那鸿海的高低点呢有14块。其实这2档全值的贡献就影响大盘上下250点左右，所以基本上就在这个地方。对，可是呢，第3名、第4名呢表现就更好。你看2454的联发科一样看江波图，它就你看不一样哦。对，好，你再看广达2382的广达公布营收是比较强一点。对，它连盘下都没看到哦。所以大盘有翻黑杀下来，是因为鸿海跟台积电2档同时早盘创高，同时在9点40几分同时杀下来。可是老3、老4就撑住了，把这个盘就撑住了。对，再加上今天金融股也有很强，对，像星光金非常强，对不对？但是呢，一些涨很多的没获利的机器人概念股就很惨了。你像那个罗森蹦蹦已经第2支了嘛，那莱德之前飙很凶，那个涨太多了。这就是为什么我告诉说，同学们，这种没赚钱的投机的，我不会带你去碰。我宁可你去买那种低基期、安全一点的，买来等法人帮你抬。那大盘500多点震荡，以后也会常常看到啊。为什么？因为现在大家都知道，台积电上千之后，这个震荡一个跳动就5块，所以震荡一定会变大，所以你一定要更重视选股。好，现在来到24000点这个大关卡，震荡是理所当然的。因为从6月25号，我说这个低点转折22503到现在涨1600点了，那涨1600点，它今天就来个500点的大洗刷，好事哦，因为这个大量换手之后要攻，你只要买对族群就好，但是你一定要改变你的投资习惯，那种投机的、没赚钱的。现在，请你不要再去碰它了。好，你说之前这个多头是在冲的时候，什么都会涨的时候，你敢追，有勇气、有胆量就可以赚到。可是来到这边，你如果再去追这种投机股票，很有可能会碰到像从涨停变跌停20%。不要再玩这种股票，重视一下基本面，回归一下基本面，你会好一点啊，会比较好一点。好，那我们呢，同学们先扫描一下这个 QR code 啊，然后加入 Line 啊，记得要搜寻我的直播，小老鼠ED12888加入 Light 哈，除了扫描 QR code 就是输入 Light ID 哈，就是这2个管道，你就不会被诈骗集团所利用了。那我们看今天这个大盘呢，其实是好事，为什么？到最后是不是还是收红？收小红。但是从今天开始，你就会发觉到很多股票真的没赚钱的股票，可能一修正回来就好几根哦，比如说像罗森啊这些，你不要以为说昨天跌停，今天跌停，可不可以接？不能接这种股票，你不要碰，都不要碰。拜托各位，这种股票不要再碰了，投机也拉完了，现在不会有人去炒这种股票，反而你发觉到有本质的，然后呢，像今天的 IP 就很强，对不对？那之前低基期的没涨的有本质的，
在6月营收陆续公布出来之后，就会开始反映实质的基本面。包括各位不管是鸿海、广达，比如说我们刚才看到广达啊，很多人说凯基投顾为什么会从320调到390？广达已经超过320了，你能不调吗？对啊，一定要调，对不对？对啊。你来看广达都来到342了，你320能不调吗？一定要调啊！我们看一下月线。好，那现在你说，那390怎么算的？对，好。也有很多人好说，老师390怎么算？我告诉你，就这里算，这里66，这里288，这里叫做旗杆。明俊，你把它画起来。这里288，这里273，画一条线。这里是不是一个旗子？对。啊，旗杆的长度216，273加216就390。就接近390，技术面这样45路，他用技术线算给你看，旗杆长度算起来啥高，所以用技术来算就是390，那他也可以用另外一种方式，本益比来评估，对，比如说他预估说他明年可以赚多少钱啊，给他20倍，那如果说他明年可以赚多少钱，我们来算，算19块，那20倍或是390，就大概抓这个位置，它是这样调高的。从技术线来看，它是有机会的哦，往390的方向走是没有问题的哦。那我想同学们最关心是说，那台积电，我想很多人说还可不可以买？当然可以买啊，为什么不能买？来，我们来直接看现形比较快哈。来，我昨天是告诉各位，5日线一直顶，现在已经顶到1012块了。对啊，已经破千了。你看看，它每天破高，但是震荡一定会很刺激，因为来到1000元这个跳动就是5块。所以你看它今天高低点就30块，你就看到大盘既然可以涨248点，跌270点，这种事情应该常常会见到，所以各位要习惯哈，要买好的股票。那你看这个上升轨道没破，5日线没破，缺口已经也不补了，对吧？那明天大家就关心它的什么？是它公布6月营收，对啊，明天收完盘我们再来看是不是如市场上的惊奇啊。但是你只要记住一条线，如果它连5日线都没有跌破，不要预设立场。好，我之前讲它这个1:1的等距离，就像刚才算广达一样，你把它看成一个旗杆，那这个旗杆长度算就是我讲过了嘛，1140嘛。对啊，因为5日线都顶到1000块钱之上了。就像刚才看广达，你从月线来看，390，凯基投顾就这样抓的了哈。所以可能指数会震荡，但是方向没改变，因为毕竟台积电就已经5日线都在1000。所以那这个就是告诉各位什么？大盘有震荡洗刷是好事。对。你要记得利用好的股票，你挑好了，利用这种拉回，甚至有时候会怎么被错杀。很多股票被错杀，你就可以低接。好，因为你知道它未来的方向。所以错杀的时候，你反而要去找有没有这个弯腰捡钻石的好股票，来捡就好了。好，你看鸿海也很强啊。对啊。今天创高虽然起算，你看5日线还是守得稳稳的哈。所以我说，只要5日线没破，你看第一大权值、第二大权值5日线连破都不破。大盘哪有走空道理？没有，完全没有。那大家一定会很疑问。可是我们看到外资的空单已经29000多口了，快3万口了。是啊，他在避险啊。他们会做一些避险动作，其实他们不会输的。纵使他期货的空单被嘎，他还有现货的价差在赚。是，所以投资人不要被他误导哈。这是完全是他们的2手策略哈。那你看广达哈，我们刚才讲过了。如果说你要看这个短线来算也可以啦，啊，这里是27，这里是330，对不对？那这里是不是有62块？那你就画这个日线的短线来算，它这边才刚突破，那这个长度加上去呢，也是390，这个长度加，因为这里是320嘛，啊，再加320几，再加这个60几块，也是接近390，所以蛮符合的哈。所以凯基估390，我觉得它是用技术线型来看。那我们来看。它这个 MACD 也再度交叉，量也再度放大，所以这个叫做大量洗盘换手，所以基本上没有走完，F4都还没有走完。那昨天我们就提到广达集团的顶天，你可以留意，因为它的净值在66.93，所以你发觉今天大盘大洗刷，它还是维持在平盘，就维持在平盘之上，那震荡，所以我觉得它的机会要来了哈。如果广达会动，顶天。要注意哈，车用的哈，尤其各位看特斯拉已经连9涨了，是那你说特斯拉概念股今天有没有涨？有啊，你看聚合也涨，华府也涨，对吧？我们这种股票就是你买来等，你就不用怕那种洗花。那我们看和大，对，和大呢标了2只涨停，跟机器人概念股的标了2只涨停。我早上印图的时候是这样哈，对，后来它更刺激，你看后来更刺激，拉下影线，一度来碰缺口，然后但是5日线没守。有，所以代表什么？
是买点，就是我们字卡一直告诉各位，5日线附近买，真的来了，它刚好利用大洗刷来修正正乖离，否则我们在这边介绍。告诉同学们，有买的恭喜你，享受2只涨停。那你说没有买的呢？今天打来这里就是买点，而且它的位阶很低很低，非常低。然后各位，我们来看一下月 K 好。好看和大的月 K 图，来，好，这样就可以了。哦，除了机器之外，来，我先给各位看，今天是几号？今天是9号。来，请问今天9号这个量已经过这里的量了。1个月哦，才1个月才过1/3，这个量已经过这个量了。那请问这个量在哪里？自己看，90几，对。你一旦这里是对这边9字头了，90几，对，90几。那这个就是很标准的大量换手在攻，所以拉回来要站在买方，而且这个量这个月过完应该会过这里哦。也要过这里哦，因为今天才9号是应该会过2021，还要过这里啊，这里是吧？这里是3位数哦，多了。大方向已经告诉你了，是，所以这个就是说，你不用去羡慕说，哇，之前什么所罗门涨很多，那个已经叫过去式，这个也有双刀流了，对，这个已经过去式，对人讲过，这个是现在进行式，你要注意是现在进行式，还有没有这种好股票，只要打下来你会敢买，而且它是有赚钱的，而且位阶是低的，然后技术线型、量价关系都看得出来。好，冲泰，这就是昨天我为什么画这条线给各位看，对不对？我昨天画这条18618给各位看，昨天你有183可以买呢。今天大盘重量重洗刷，这个500多点，你看一下江波图。好，看冲泰江波图。你今天连183都买不到了，完全没有了。你看它今天已经冲到205了，收盘收198.5，这个就是它昨天。已经突破这条线之后很漂亮哦，非常漂亮。我说机器人概念股还有这一档，它这个地方在左肩哦，很漂亮。那结果今天你发觉到它真的很强哦，强。那为什么？因为它有获利，而且位阶低。好，所以基本上后面是看涨的。好，华府。我想华府我们讲了好几天，大家说怎么都不会动，但是我希望同学有点耐心，尤其大盘现在是在24000洗刷，你不要那种想要投机、想要贪心、想要去抢很强的股票，很容易被受伤。你买这种低的股票，你看这个就是我会涨啊，我有获利，法人也偷偷在买。那今天涨不涨？你看它今天就很强喽，今天就蛮强的喽。那还没有，还在走。还在走哦，你不要让它突破这条线啊！这条线一突破，空间就快了哈。98块了，其实这个高点是98块多啊，98块多，其实很快，一根停板过的话，那涨势就加速了。好，聚合也是我们一直告诉各位，这种好股票，你看它低的，每天慢慢垫高，慢慢垫高，今天又往上垫高了。我印图的时候453，可是你看收盘收458，好，还在法人还在吃货，你看连3买。3个月，对，连买3个月。对，那康普呢是连买6个月，今天是跌，你更要买。70块以下就是好买点啊！我觉得这种股票后面一定会发酵的哈。好，再来我们来看，今天这档股票一度杀跌停板，跌停板是好买点，为什么？因为颈线我已经画给你看，今天跌停板是54啊。对，所以你之前没有买在49的人，你错失了20%的涨。那他今天拉回来测量是缩的，比昨天还少，而且颈线是力守的。